它被誉为20年来最有深度的科幻电影，对灵魂、肉体与机器的哲学思辨，甚至演变成了一种特有的文化标杆。其原著动漫不但是《黑客帝国之母》，更是赛博朋克世界观的巅峰代表。女人缓缓脱下外套，从摩天大楼顶端一跃而下，随着坠落速度不断加快，她的身体也随即进入到隐身状态。大楼内正在发生着一起恐怖袭击，半空中的素子却仅用几颗子弹就扭转了局势。解决掉所有杀手后，素子意外发现了一个怪异的异级机器人。他刚想逼问幕后黑手是谁，谁料机器人却说了一句奇怪的话 ：“Collaborate with Hanko Robotics and be destroyed.” 姗姗来迟的队友解决掉了最后一个垂死挣扎的杀手。见到素子望着机器人一脸沉默的样子，巴特还试图安慰，说他和这些机器人并不一样。可素子依旧迷茫，他始终找不到自己存在的意义。因为在这个时代，人与机器的界限越来越模糊，科技的发展导致人类可以利用一体零件或电子器官来强化身体机能，而板华机械也是世界上最大的一体供应商。他们在政府的资助下研发了一种新的军用生化人，那就是将人类大脑植入到纯机械肉身当中，从而将各自的优点无限放大。素子正是第一个成功的实验体。制造他的教授告诉他，他原本的身体在一次恐怖袭击之下彻底报废，唯有大脑存活了下来。所以公司才找到他，将他进行改造。但重生之后的他却失去了所有记忆，也失去了曾经作为人类存在过的痕迹。而为了将他打造成最强的武器，板华机械的老板又将他安排到了专门打击犯罪的公安9课。仅用了1年的时间，素子就成了9课有史以来最优秀的特工。可这一次的大厦袭击事件，却让经验丰富的素子察觉到了一丝非比寻常。因为遇难者中不但有1名板华机械的科学家，甚至在袭击发生的当晚，该公司的另外3名科学家也在实验室惨遭谋杀。其中1人更是被自己的服务机器人活活打死，并且他们在死前还被入侵了大脑。不止如此，凶手在每个犯罪现场都留下了相同的讯息。他自称9世，是专门来找板华机械复仇的。Collaborate with Hanko Robotics and be destroyed. 素子和巴特当即就朝着板华机械赶去。在半路上，素子透过车窗又一次看到了奇怪的幻象。他原以为是大脑与机械产生了排异反应，所以来到公司后，他第一时间先找到了教授。可教授在检查过后却告诉他并无大碍，他也没有多想，随即就继续追查起了案件。为了调查出9世的身份，素子决定冒险对异级机器人进行脑部潜入。当脑机接口启动的瞬间，素子的意识也成功入侵到了异级的思维海洋。沿着这些即将消散的数据，他终于在一个狭隘的通道尽头见到了9世的身影。然而当他拨开迷雾，却突然发现自己身处星际52区的异星宇宙，巨大的宇宙战舰，奇特的外星文明，还有同样危险的 AI 制械危机。原来是刚刚公测的科幻策略卡牌手游《星际52区联动攻壳机动队》，将素子带到了星际52区的平行宇宙。在这个宇宙中，素子再也不是孤军奋战。作为人族的顶级特工，他将与来自神族、妖族的上百位英雄组成宇宙顶级战队并肩作战，共同面对 AI 巨型制械的危机。星际52区与攻壳机动队联动预热活动已经开启，想与素子并肩作战的朋友，可以戳左下角下再体验一下哦。让素子没想到的是，当他刚想靠近，9世残留的意识就对他发起了反向入侵，他也在病毒的拉扯下逐渐沉沦。现实中的本体随即也陷入到了绝境。千钧一发之际，还是队友巴特及时切断了连接，这才将他从死亡边缘拉了回来。缓过神后，素子根据得到的线索锁定了一间黑市酒吧。为了保险起见，他和巴特决定兵分2路，由他率先进入酒吧探查，巴特则在附近实时待命。可他还是低估了自己的绝世容颜，刚进入酒吧，他就被意图不轨的酒保盯上，接着就将他带进了一间信号隔绝的包间。一脸油腻的头目一边用电棍逼问他的来历，一边还猥琐地让他表演节目。另一边，由于素子的连接突然断开，巴特一时之间有些慌了神。酒保第一时间察觉到了他的异常，刚准备将其带走，包间内的素子彻底没了耐性。巴特听到动静也立马开始反击。在他解决完所有小弟的同时，素子这边也结束了战斗。然而他刚走进那个狭隘的通道，熟悉的幻象就再一次的出现了。等到幻象消退，9世的身影又出现在了视野尽头。素子果断的举枪射击，结果发现这仍旧只是幻象。巴特这时也前来汇合，可素子终于还是察觉到了不对劲。他定睛一看，才发现整个通道已经布满了炸弹，剧烈的爆炸瞬间将2人炸飞。好在素子是纯机械身躯，在经过一番修复后，很快就恢复如初了。而由于被素子挡在了身后，巴特也侥幸捡回一命，唯一的代价就是原装的招子变成了电子眼。虽然有些滑稽，但他很快就欣然接受了，毕竟自带的透视功能还是比较带感的。休整过后，2人准备继续调查。
谁料这时有一个板华机械的科学家遇害身亡。素子第一时间发现他手中紧握着一个 U 盘， U 盘内是一份关于257计划的人员名单，所有的遇害者都在名单之内，唯一还幸存的也就只剩下制造素子的教授了。但教授此时已经失联，因为刚离开公司的他就被一辆垃圾车撞翻。2名面无表情的清洁工先是解决掉了助手，接着就准备逼问教授257计划的真相。好在关键时刻，公安9课及时赶到，绕后的巴特在队友的掩护下解决掉了其中一人，另一人见势不妙拔腿就跑。他借着光学迷彩服的掩护拼命朝着城外狂奔，殊不知他的一举一动都被素子尽收眼底，所以逃到城外的他刚松一口气，就被早已等待多时的素子打了个正着。在一顿胖揍过后，解除隐身的素子试图逼问他9世的下落，可他一问三不知的态度彻底将素子激怒。为了留下活口以便审问，赶来的巴特赶忙将他拉开。然而一番审讯过后，他们却仍旧一无所获。眼前的清洁工只是一枚微不足道的棋子，但就在众人失望之际，他却突然眼神一变，9世的意识再次占据了他的身体。就在他意识被入侵的一瞬间，素子脑海中闪过一个想法：难道此时此刻的自己也是谁的一枚棋子吗？或许你也可以成为那个知棋人。在星际52区，你可以在游戏中获得素子，并根据你的策略和战斗风格，将其编入自己的战术小队，并且在战斗中可以通过实时微操，在关键时刻定向释放技能，改变战局走向。还可以根据3大种族、6大职业的克制关系，创造自己的战斗流派，并且游戏优化了养成系统，只用培养5名英雄，后续更改策略，替换上阵英雄可返回全部培养资源，让你完全没有养成负担，仅仅专注于策略和战斗。星际52区公测给予攻壳机动队、南天门计划等 IP 开启联动，超多开服福利，赶紧戳左下角上线领取。9世似乎对素子格外感兴趣，而为了帮队友争取到更多反追踪的时间，素子也果断地来到了9世跟前。2人一番对话之下，队友不负众望地锁定了位置。可当素子赶到这个秘密基地后，他却见到了让他毛骨悚然的一幕：9世竟用无数活人的大脑构建出了一个专属网络，这也是他们始终找不到他的原因。来不及多想，素子继续朝着内部深入，可突然幻象再次出现，并且这次似乎更加清晰了。素子还没缓过神，身后又突然窜出几个黑影，尽管他尽力反抗，但有心算无心之下，还是被电晕在地。再次醒来时，9世也来到了他跟前，他也终于意识到，原来9世竟也和他一样是生化改造人。从9世口中，他听到了一个残酷的真相：原来他并不是所谓的第一个生化改造人，他的成功是建立在无数残酷的人体实验之下，而9世正是其中的一个失败品，并且还是唯一幸运的那个。他看着自己被无情肢解，又被残忍抛弃，最后还是通过自我改造才顽强地活了下来。也因此，他立誓要向板华机械复仇。他也并没有打算伤害素子，可素子却并不相信他说的这些，所以在被解开束缚后，素子毫不犹豫地就对他扣下了扳机。这时，素子又突然发现他胸口上的纹身竟和自己幻象中见到的场景一模一样。他追问9世这到底是什么，9世表示他也记不太清了，并叮嘱素子别在注射公司给他的那些药物，因为那都是用来抑制记忆的。话音刚落，巴特等人也闯了进来，可怀疑人生的素子不但放走了9世，他自己也独自转身离开了。当晚，他就来到了教授家中，在他的强势逼问下，他才意识到9世说的原来都是真的。在他之前，已经有了98个失败的试验品，而这些人除了9世之外无一幸免，就连他现在的所有记忆也是后期刻意植入的假象。听到这里，素子彻底的崩溃了，但在冷静过后，他还是强撑着让自己重新振作了起来。为了找回自己的过去，他故意向公司暴露了自己的行踪。可他并不知道的是，公司老板也已经通过教授得知了一切。意识到素子有反叛的可能，老板直接下令让教授将素子销毁，但教授却不忍下手。因为素子不但是他一手创造出来的，多年的相处下来也早已让他视如己出，所以他表面上借着注射病毒的名义，实则却偷偷换成了记忆释放剂，接着又塞给素子一块 U 盘，并告诉他这里有他真正的过去。在教授的掩护下，素子迅速突破警卫的围堵，成功逃了出去，而教授也因此付出了生命的代价。接着，老板又来到公安9课，将教授的死栽赃给素子，并要求他们清理门户。但素子的队友们根本不相信，老大更是格外的强硬。另一边，素子也将公司人体实验的事情告诉了老大。在了解到真相后，老大当即就准备汇报给高层，殊不知2人的对话却被公司老板监听得一清二楚。所以当他刚坐上车，几名杀手就对他展开了围攻，但他们却不知道姜还是老的辣。老大早就预料到了会有这一遭，几个呼吸间就轻松将所有杀手反杀。
同一时间，素子根据教授给的 U 盘来到了法外之地，在这里，他终于见到了幻象里出现过的场景，被抑制的记忆在这一刻也彻底苏醒。原来这里是他以前居住的地方，他和许多离家出走的人共同生活在一起，日子虽然贫苦，但却无比的自由。直到某一天，厄运毫无征兆地降临了。为了进行人体实验，板华机械残忍地将他们所有人一网打尽。他又走进凉亭内部，这里到处都是他曾经存在过的痕迹。九世这时也来到了这里，他也想起了一切。他和素子曾经是一对无比相爱的恋人，可所有的美好都在那一天化为了虚无。他邀请素子和他一起复仇，但还没等素子回答，一道剧烈的爆炸声就在两人耳边响起，剧烈的冲击更是将他们掀翻在地。原来老板通过网络定位到了素子的位置，为了以绝后患，他更是拿出了公司最后的底牌诸式坦克。而见到九世已经失去了战斗力，素子赶紧先将他抬到了安全位置，接着又尝试将坦克引开。可他还是低估了这个战争机器的威力，在绝对的火力压制下，他根本就没有任何还手的机会，最后更是被2发导弹淹没在了尘埃。老板以为解决掉了素子，随即又将视线对准了九世。也就在他即将发动最后一击时，隐身状态下的素子趁其不备跳上了坦克，清空完弹夹后，又用双手硬生生地拆下了控制器。坦克爆炸的冲击波将他掀翻在地，他也彻底失去了战斗力。九世艰难地爬到了他身边，希望他能陪着自己一同将意识上传到网络，但素子却拒绝了。他好不容易才找回过去，他还没有做好割舍掉这一切的准备。九世选择尊重他的决定，而在他机械飞升的同一时间，老板安排的狙击手也一枪射穿了他的头颅，但他却没有开第2枪的机会了。素子的队友及时赶到，抢先一步击落了直升机，而素子最终也被巴特救下。事情到这里还并没有结束，得到高层授权的9克老大找到了公司老板，他宣判完老板的罪证后，又卸下了他的武装，接着在素子的审判之下，亲手将其击毙。故事的最后，素子见到了自己的母亲，在母亲眼里，她还是那个天真烂漫的素子，但同时，她也是那个继续守护着正义的素子。